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节中华资讯新闻，我是主播高福宏。国人的结婚率一年比一年低，生育率之低落呢，居然占全球之冠。根据内政部的统计，目前台湾结婚率为5.1%，低于日本的5.6%，以及韩国的6.2%，以及中国大陆的9.2%。虽然亚洲地区结婚率普遍高于欧美国家，但是台湾的结婚率却是低于瑞士的5.4%。究竟适婚男女晚婚的背后原因是什么呢？而政府部门与民间的业者又做了哪些努力来提升结婚率？请观众朋友和我们一起来探索，你为什么还不结婚？那我们来访问这位年轻的小姐，请问一下，您结婚了吗？还没。那请问你有结婚的打算吗？如果遇到不错的对象，有想要在什么时候结婚吗？大概28岁好了，29。那对婚姻有什么样的看法？还没有想那么远。请问你结婚了吗？还没。那请问一下，你有结婚的打算吗？如果遇到对的对象，我会。那请问一下，您对婚姻的看法是？就是两个人必须要有很成熟的心态去经营，把它当作是一个事业来经营，这样子。根据行政院主计总处99年妇女婚育及就业统计调查得知，25岁至49岁之妇女未婚的原因，其中有60.36%的原因是尚未遇到适婚的对象。其次呢，有11.35%是因为经济的因素。女性对适婚对象的要求，仍希望另一半比自己好。有意愿想结婚的男女，由于找不到适合的对象，都会前往月老庙来祈求月老赐予美好的姻缘。而台北知名的霞海城隍庙，每逢情人节前后，都会有大批的未婚男女到访。香火相当鼎盛，而民间业者呢，爱乐游婚姻有顾问公司也看准了这个需求，推出举办了未婚联谊活动，帮适婚男女找到适合的对象。现场的状况呢，我们连线记者沈一金。红线绕三圈过香炉，象征祈求早日得到好姻缘。霞海城隍庙的月老传说很灵验，每到七夕前夕吸引男女，光是去年就有8014对佳偶带着喜饼来答谢。然后我求完红线1个月就跟他在一起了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们是3个月结婚。我那时候跟他希望的对象啊，然后后来真的过没多久就遇到了，然后就一直感情都还蛮稳定。请问一下，您创办爱乐游的宗旨？其实爱乐游是基于看到现在社会上很多未婚男女都没有对象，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，提供一种比较健康、阳光而且比较透明的一个方式，让这些未婚男女有一个交流的平台。这是我们成立的一个最大宗旨，希望说所有未婚男女参加我们这个活动，可以认识未来的另一半。那就您对参加者观察来说，他们晚婚或不结婚的原因是什么？针对晚婚的部分，其实因为现在的男生女生其实都是一样哈，因为对自我意识的一个要求，还有大家都经济独立，女生也不像以前说男尊女卑都依附在男生身上，所以他有自己的经济独立的时候，他对男生的要求相对比较高，所以这也是造成说很多人在挑对象的时候，条件也会一直设上高门槛，导致说结婚率会越来越低，也是这原因。那至于说不结婚的原因其实也可以反射到晚婚。基本上晚婚就是没有遇到适合的对象。那随着年龄的增长，那到了一个程度之后，那也会觉得说我自己自给自足，然后在生活上也都可以满足的话，其实就会觉得说那不结婚也没有什么不好。不过呢依我的立场，还是非常希望说所有的未婚男女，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年龄，
如果说可以的话，还是可以找一个伴侣，可以共同的度过这一生。其实人啊，如果可以圆满啊，就是从2个人认识到变男女朋友，成为夫妻，然后一辈子走下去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过程。然后希望所有的未婚男女都可以有这样的一个过程。请问一下，你想要找什么样的对象？活泼开朗这一型的比较喜欢。那您对婚姻有什么样的看法？婚姻是2个人共同的事情，我觉得就是互信跟沟通还有责任，这样才有办法长远的走下去。请问一下，你有想要找什么样的对象吗？希望能够找到有一定的经济基础，然后温柔体贴的对象。那请问一下，您对婚姻的看法是什么？我希望能够找到一个对象，然后他可以跟我一起成长、努力，然后构筑一个幸福的家庭。谢谢易经，也祝福现场的每一位适婚男女都可以找到幸福的另一半。为了鼓励适婚男女走入结婚礼堂，政府部门也推出了许多鼓励的措施。结婚补助金，志愿役军官结婚可申领2个月薪俸额之结婚补助金。婚礼补助，苗栗县提倡无烟婚礼，鼓励民众印制无烟标志的喜帖、签名轴等。卫生局说，补助全县36对新人，每对各2000元的礼堂，鼓励筹办无烟婚礼。租屋补贴，租金补贴额度以实际租金金额合计，每户每月最高新台币4000元，以1年为限。婚假及安胎假，劳工请假规定第2条规定，劳工结婚者给予婚假8日，工资照给。安胎请假之特别规定，怀孕劳工卧床休养之日数，并入住院病假日数计算，可达1年。5岁幼儿免学费教育计划，就读公立幼稚园及私立合作园所之5岁幼儿，入学时即可免缴学费，由政府补助其学费。劳工育婴留职停薪津贴，被保险人育婴留职停薪之当月起，前6个月平均月投保薪资60%计算。生育津贴、育儿津贴，宜兰县新生儿补助1万元。特定活动补助，金门县政府补助70对新人，每对新人给予8000元，让他们可以到金门拍摄婚纱照。我已经结婚32年了，现在的婚姻几乎都是谈恋爱结婚了嘛。那你如果能够，就是信守着爱情的话，好好的经营你的婚姻，那你的小孩在那种很愉悦的氛围之下环境生长，他们也会比较正面，然后就是说孩子就会也会感受到那种快乐这样。无论是婚前的单身生活、男女交往，或是婚后的两性相处，有一件永远不变的事，就是要以正面健康的态度来经营生活。而两性相处，也要在这个前提之下，以互信、责任、沟通的态度，共同营造正面健康氛围的家庭，则下一代就可以在安心健康的环境下成长，逐渐形成良好的社会风气，届时两性的结婚率就可以因此而提高了。感谢您收看这节新闻。以下新闻是日本现在正流行的地区联谊，除了可以让未婚男女扩大交友，还能促进商圈的经济发展，一举数得，值得国内联谊业者仿效。我是主播高福宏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晚安。
しかも金山地区の8カ所の飲食店を会場に同時間帯に一斉に始まった合コンなんです。べし今日は何と何140対140です。なのでこのマチコンは全国的に広まっていると言いましたが、去年広島で行われたヒロコンにはなんと2500人が参加。この時のヒロコンには81店舗が参加し、主催者は日本最大のマチコンになったと発表しました。ところでこのマチコンの発祥の地は栃木県宇都宮市です。8年前に始まったミヤコンは2ヶ月に1度のペース、すでに30回以上の開催です。先ほど言いましたように金山地区の8つのお店が会場ですが、開催時間の午後2時から5時半までの3時間半の間ならどの店への出入りも自由、飲食も自由。これで料金は前売りで男性が6000円、女性が4000円で、昼間だとお店開いてますし、でこの会が終わった後2次会とか使ってもらうとお店の方でプラスになりますんで。果たして今回のカナコンでは何組のカップルが誕生したのか。でもカップルが12組できたので、はい、そういう意味ではやった甲斐があったなと思って、はい。